家好，欢迎收看《活在五点》，我是主持人于彤。随着生活水平的日益提升呢，人们不仅仅啊只是满足于这个衣食住行，更多的人呢也对自身的内在外在有了极高的要求。那么对于想要得到完美身材的人来讲呢，健身就是最好的途径了。那么今天我们非常有幸的请到了 HCR Fitness 加拿大最大华人健身连锁的总负责人 Alex 来到了我们的直播间。 Alex 可以跟大家打个招呼吗？大家好。哎，你好，我想问，帮助我们这个朋友们问一下哈，你的个人经历，来了加拿大多久了？来加拿大的时间呢，应该是不长，一年半多一点吧。一年半多一点哈，那怎么就想到说想要接触到我们健身的这个行列？因为我在2015年来加拿大的时候呢，首先第一呢，我是一个1.87米的人，但是我的体重呢非常的高，将近220斤。然后我觉得我个人需要一些减脂啊，需要瘦身塑塑形。然后当我走进健身房的时候，我发现好多的一些老外啊都在那儿锻炼，然后看到华人呢在健身房出现的次数还有频率非常的低，非常的少。然后我觉得将来有一天的话，我希望在加拿大的健身房看到更多的华人，看到更多的华人教练，看到更多的华人群体，然后这一直是我一个梦想。也就是说，其实在一开始的初衷哈，只是为了自己减肥，也就是说等于这个久病成医啊，我们俗说。那后来就是说看到我们很多华人朋友对于健身并不重视，所以想要带领这个大家一起进入健身的行列哈。能不能跟我们介绍一下我们 HCR 有没有怎么样一些专业的团队？首先第一呢，我先介绍一下我们 HCR 的 marketing 团队。我们的 marketing 团队呢分为负责人啊，还有部门的包括公众号的一些文案的一些负责人啊，然后还有我们 marketing 下面的一些课程顾问。我们课程顾问专门负责呢解答一些学生的对于课程的一些咨询。我们的课程咨询呢包含就是比如说有些学生需要增肌，是吧，他是一个瘦子，他需要增肌啊，需要增重。还有一些学生呢，他是一个体重偏高偏胖啊，他需要减脂，需要塑形啊。还有呢就是有一些像是瑜伽，像是普拉提这种专业性的课程。这是我们 HCR 的这是课程顾问方面。关于 HCR 的教练方面呢，我们有将近80位教练，目前分布在Mississauga、Toronto downtown， 然后 downtown，然后还有 North York， 还有 Scarborough 和 Markham， 这是 Toronto 地区。然后Toronto 外面的地区呢，包括 Ottawa 渥太华，包括我们的 Waterloo 滑铁卢，这都是我们的分区。其实是这样的，因为在多伦多来讲也有一些类似的这种机构哈。那为什么 HCR 能够成为我们这个最大的一个连锁，以及现在 HCR 可以说是蒸蒸日上哈，越来越多的人了解到了这个 HCR， 能是不是也跟我们这个教练团队的专业是离不开的？是的，我是这么觉得的。因为首先第一，我们是最大的华人健身连锁嘛，然后我们的教练呢每个周都要进行一些健身知识方面的一个小的一个会议，对，小的一个会议。然后呢我们在一个月呢会有一个总结大会，总结大会呢我们会请加拿大华人界包括加拿大健身界一些领导人物过来给我们的教练进行一些讲解，普及，对对，进行一些讲解。然后在呢我们的教练员都是持有教练专业资格证书包括我们的 level 1证书、 level 2证书，甚至更高的话他需要考像是 Confit Pro 还有ACE 证书啊，来加入到我们的教练员行列。然后我们来对这些华人这些需要健身教练的群体呢进行一些指导、一些锻炼，然后最终达成他们的效果啊。我们 HCR 最注重的就是效果啊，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的公众平台，我们的公众平台上的所有的学生的这些对比图呢都是来自于我们一个 package 一个 package 的对比。然后在我这里统计过入学的学生所有地区加起来将近500位学生。然后在我们总部地区North York 地区现在活跃的学生有70多位活跃的学生，也就是说每个周就有70多位学生在接受我们的华人教练的一些指导。能不能跟我们说一说这个我们 HCR 跟其他的这个团队比起来的优势在哪里？首先第一呢，我们相对于普通的专业私教，
我们的私教呢具有一定的价格优势，为什么呢？就是因为这边西人的来讲，这个价格非常的高啊。对，这边的价格非常非常的高，甚至有的西人的价格可能达到100一小时吧。然后我们一直坚持的就是一个理念，我们的价格呢就是说maximum profit 嘛，是吧？就是达到最大的这个效果收益。我们是以一个相对于人群能接受的价格啊，然后达到就是大家都达不到那种收益效果嘛，就是可以看一下，然后就是我们的教练员带的学生的对比图嘛。第二点呢就是说我们的时间的问题，关于这些新人的一些锻炼方法呢，我觉得一个小时的时间更适合这个老外的一个锻炼时间啊，但是我们觉得如果加上我们的健身的一些热身，对，热身，然后包括有氧无氧再加上拉伸的话，其实时间对于一个小时来说，对于一个正常的一个学员来说是不够的。我们觉得所以说我们一直秉承着一个2小时的原则，就是说我们90分钟到120分钟啊，给一个学员的一个锻炼时间，然后达到这个训练的效益的最大化。然后关于第三点呢，就是我们的饮食的这个 follow up。然后所以说就是我们的教练呢，对于教练这个管理学生的饮食有非常严格的要求，然后学生每一天吃的任何的一些小到，我是对于教练的要求呢是小到一粒瓜子都要拍照片拍给教练，然后来计算我们的卡路里，然后包括上课到底要进行一些什么，比如说 cardio 一些锻炼是吧。然后对于第四点呢，就是我们的教练呢都是华人教练。对于华人教练来说，他指导一些华人学生的话，相对于来说，相对于西人的一些锻炼方案啊，包括他是更了解我们这个华人的体质，可以说是。对对对。然后对于最后呢，就是我们的学生的这个效果，我们都是保证学生的效果的。在一个 package 之内是20节课40个小时的 package， 大约是一个半月甚至一个多月的一个样子吧。然后但是我们这个效果呢是保证，如果学生收益不到最大的效果，或者说他理想的效果，我们是承诺退款30%。所以说这样的一个信心哈。对对对啊，我们非常有信心的。然后我对于教练员的要求也是非常严格，要求非常高的。那像是我们针对的人群有哪些呢？比如说这个学生就是久坐不运动的，还有就是说想要得到更好身材，有没有哪一些这个人群是我们比较针对的？首先呢就是针对的人群呢，就是说我们针对的大部分的甚至80%的学生都是留学生，但是呢就是有一些留学生呢，他可能就是长期来到加拿大之后，他对于饮食的这些包括他自己吃的一些不健康，对，很不健康高热量的东西嘛，然后导致自己有发胖的问题。然后我们的我们建立 HCR 的初衷呢，就是来去帮助大家去解决这个问题，是吧？然后呢再呢就是有一些学生呢，他发现自己比较弱小，甚至开个玩笑，甚至就是在西人面前，在黑人面前，就是感觉不是特别的不是特别强壮，对，想练得更强壮一些，然后我们就帮助这样的学生。选择不同的这个 package 哈，我们比如说想要是减脂的话，我们就选择减脂的一个 package， 想要去增肌的话，有不同的这个训练的模式哈。对，我们教练是会给学员一对一定制的吗？对，我们的一直秉承的一个原则就是说教练员都是一对一，甚至一对二，有的人要求他是一对二，因为朋友和朋友之间锻炼的话是就是情况很相同，对，有个促进的一个作用。对对对。然后我们因为什么要只做一对一和一对二呢？因为一对一和一对二还有20个课时这个原因呢，就是说我们会保证它的效果。当变成一对三或者说一对多的时候，我们是无法控制住这个效果的。包括我们对于这个教练员呢，是一个教练只准带5到6个学生，他不能带的学生带的特别多。为什么呢？因为每一个学生他都要发他自己的饮食情况，包括他自己饮食的小到一粒瓜子的一些东西，他每天进入口的包括喝的水都要拍照片给教练。教练员要根据他的卡路里来制定他的一些运动方案，是吧？就像是，当然也有一个问题哈，就是有一些人问了，说我明明也可以自己去办一张健身房的健身卡，我为什么要去请教练呢？首先对于这个原因呢，就是说我相信就是大家很多就是对于健身的一些初学者呢，都是通过看
视频啊，看网络视频来了解该如何去健身。但是实际上每一个人都是一个不同的个体，他对于健身的这个理解呢，并不是说所有的人都是应该朝着一个方向去做的，可能那个方向是对的，但是对于那个方向来说的话，更容易扭，甚至说走很多的弯路吧。包括我自己也走过很多的弯路，然后我才去选择去考这个证书啊，才去学习这个东西。你本身也是有这个教，对对对，教的哈。对，然后对于这包括我走这个弯路吧，就是我发现个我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朋友，他呢锻炼了三年，甚至说锻炼了三年就不如我一个考过证书的教练锻炼了将近可能半年的时间吧，他可能三年的时间等于人家用了半年的时间。也就是说大家对于这专业性知识呢，大家总觉得大家好像看完视频之后都能懂，但实际上他这个知识呢是健身学呢包含这个解剖学，包含营养学，包含它的肌肉的构成，这些东西大家可能了解的就是片面的一些怎么去如何锻炼，但是实际上对于自己肌肉的构成，包括如何吃什么，吃什么是营养，是吧？然后可能大家都了解的比较少。其实也是有这个事半功倍的这么一个效果哈。其实如果要是我们的方法不对，可能会走很多的这个弯路哈。那我们今天听了Alex 对我们大家一些讲解，对于 HCIA 有了更深一步的这个认识哈。如果我们大家也有这一方面的需求呢，请联系我们屏幕上方的联系方式来找到我们的 Alex 了解更多的资讯。那我们下一期不见不散，再会。